真正感觉有人在扭皮，就真正真明显啦。第三天出去啥地方，暗时食饭我就讲，我感觉食太高，有清气安尼，你敢有感觉？一个就讲，大你怎啊讲？我第一天来就看到，迄两领浴袍哦是悬空的，悬空一条，就是看起来像一个人穿一条浴袍，啊手吼伊像长手，手搁拄啊挎伫遐啥？咱咧伊头啊毋是两条扶手，手搁挎伫遐。好，我来讲一个大陆比赛上刺激的啦，拄到几个故事，真正是刺激的，足刺激的。这个人吼拢啊伫个，这个人拢是车界，你会使问的啦。大陆吼，我上台去比是珠海啦，珠海这赛车场吼，赛车可能马一超是过加点四五十分钟啦，还有一段。早期去拄去比的时阵，讲真个无可能讲，咱就去比一届算一届，做嘛无买车，坐客运车。啊，珠海赛车场就是较偏头的所在，知？遐暗时客运车无好坐，上简单话就是住伫珠海赛车场边啊，你就找上几个饭店住就好啊。迄天我就去啊，人就讲你住较方便，要坐客运车。我就讲好啊，无住。啊，规日去住，啊，大家拄去的时阵，就是还袂去赛车场，先去把行李挂起。这间啊，敢若六楼七楼尔。看起来咱李社咧，啊，我住喺一真大所在嘛，拢住着好啊。另外，我家己一间，后来一间，啊，大家就坐电梯起来嘛。我去到起，咱有上过几个人啊，啊，行，啊，咱就出电梯就爱去迄个咱房间门嘛，规排无。行，啊，我行到我的门口啊，啊，就锁匙，就甲刷卡，咱就开。我的头前间，我的对面头前间，迄个毋知住上，反正嘛是到规日去的车手技术的，开门啊。开门听，你就听到，我嘛开门，伊嘛开门，啊，咱同齐去的嘛。哦，啊，伊先，我去开门时，我听，看伊喊着，啊，喊一声，我也看着，我先喊啥，安尼啊。啊，伊嘛无讲，我嘛无讲，就去边。啊，伊就去晒太阳，伊暗时啊回来，七八点、八九点就困了。我感觉不对啊，这暗时啊有人来咧揉脚，敢那唔对呢？啊，冥冥之中都有人咧揉脚，佫敢那有啊？啊，咱佫敢那想，咱咧面包是啥？咱都。天头啊，去晒太阳。大概就坐车食饭，暗时啊食一饭开讲，就一个先讲起啊，讲你已经困几个？我困两个啊，我来甲你困好无？就一个安尼讲啊，我来甲你困好无？安尼啦，啊，大家就小对看一下啦。我就讲啊，你有啥物甲伊困？拢无啦，我就想讲吼，我甲你困，大家暗时啊开讲较趣味啦。啊，其实大家心内拢有煞底啊，你知影吼？我就讲无啦，你来甲我困，你来甲我困，对，你来甲我困就会使啊。啊，因两个就听甲我困啊，是第二名啊，无三个人困。其实真正感觉有人在揉皮，就真正真明显啦。第三天出去啥地方，暗时食饭我就讲，我感觉食太高，无清气，你都感觉。一个就讲，大你怎啊讲？我第一天来就看到，你敢无我开门时就惊一跳，我安怎？你看啥？我开门就看到，他们一个查某徛伫外口啊，徛伫外口。嘿啊，我看起来就无影，八人嘛，过来住四间房间，两间房间。啊，第三天又刷到变住两间的房，大家拢就直接讲。卡啦，遐安那啦，什么我家错啦，有一人搞安那啦，啊，愈讲愈惊，哎，暗时啊，搁天边搁要换第四天，搁愈讲愈惊，啊，本来想我袂住遐，结果隔天要决赛，隔天就是比赛决赛，嘛是搁住一暝好，啊，搁住一暝，大家是毋是讲啊，反正无隔天就决赛，比了就要来走，就出一暝尔，大家七个八个人想想的，啊，无来困一间好啊，你大家拢讲开啊嘛，都大家拢讲有拄着嘛，无七个八个大家困一间好啊，一暝大家是毋是拢几间？暗时啊，就叫什么炒饭啦，炒饭啦，就一个盘啊，一个汤匙啊，大家直接食饭啦。大家就困头卡，困头卡，困蒙层，四个困蒙层啦，三个、四个困头卡啦。上我壁边的他们遐吼，一只椅多，两只椅啊啦，困到一半，就一个先讲啊，有啥出到大声啦，我就听着，我嘛精神，我就讲无啥对安尼啦。啊，明要困，听着迄汤匙啊在磕碗的声，就来咔的声，嘛唔敢起来看。叫我带来就被伊咧听下，就做要客气时阵，吼、哦，一个那是什么人？袂记哩，迄个时阵像，但阿威也像啦，退休就是啊，就做大声啦，安尼啦。然后伊就做大声，大家就精神起来看，啥啦，安尼啦。向、哦、看一个物件，全部人走人咧背啊。啊，行李搁等伫内底，大家人行李贵啊，等伫对面间嘛，叫看啥，你知？迄是毋是我讲一个椅刀啊，有两只椅头啊，啊两只椅头啊是毋是拢向咱面床安尼，就咱人要人，你要咱人去坐休困的嘛，中间就分开嘛。迄两只椅头向人啊，爬起来看是，我看你甲错嘛，我开甲看，我看到我目错，我就紧走，大家就咱走咱咧爬啊，走咧爬啊。啊，迄上尾走迄个，等我啦，等我，兄弟还袂过，等我啦，大家拢唔爬，我终于我已经了，我兄弟赶我就走啊，我走咧几趟，结果看到啥你敢知？咱咧饭店要入的时阵啊。到平平所正平就是伊厝嘛，
衣柜，啊，衣柜内面拢吊的啥？啊，那个浴袍，衣柜吊浴袍。迄两件浴袍哦，放起来一条米店，啊，伊个浴袍放一条米店是无感觉真奇怪嘛？你说什么人摕去放遐，咱嘛唔知有啥呢？迄两件浴袍哦是悬空的，悬空一条，就是看来像一个人穿一条浴袍。啊，手哦，伊是两手，手搁挂跪伫遐啥？咱个衣头啊，不是两条扶手，手搁跪伫遐，是敢有人坐伫遐意思啦？啊，伊个衫就是啊，悬空的，啊，伊个脚掌腰嘛是坐伫伊个顶啊，啊，伊浴袍脚掌片嘛是平个顶啊，但是伊就是规个悬空，连迄个大腿只拢悬空啦。你就是看到两条浴袍是坐伫遐，人家就穿一个人就对啊。大家看到遐，走啦，你背的，不留行李的啦，我伫遐哭的，等你啦，我有你人，等你搞鱼摕一个啦，紧的啦。两个人较找柜台啊，就讲柜台讲，你路上有鬼啊，然后讲看一下。哪一房啊？哦，508，我应该是508，508啊，你啊？不会啊，那前两天才拜拜过啊，我一个还不来都鬼啊！哎，找我讲前两天才拜拜过，大家惊，我叫找我走，我要去拿行李。你讲伊唔敢去你啦，啊你好笑无？规阵人讲你唔敢去，我咩啦？八人哦，目前大家拢看到哦。你若讲我一个人看到，可能佫无准守，八个拢看到，大家拢白出来，你真上全包的。